睡醒了，五月，昨天睡得香吗？五月，睡得香呀。以车为家，浪迹天涯，又是一年了。今年是第7个年头，也是我和三平离婚冷静期的第13天了。马上呢，半个月就过去了，离这个我们1个月的冷静期呢，时间越来越近了。五月，如果没有妈妈，你会开心吗？你会难过吗？跟着爸爸玩。有点饿了。昨天给五月买了个芒果，在三亚吃完之后，今天就起了2个包，可能有点过敏了。这是五月有生以来第一次吃芒果，看来这芒果呀，给小孩吃的时候还是要小心啊。给他沏个奶。哎呀，谁呀？三平。哎，你们在哪呢？这2天？我在五指山，准备带五月去爬个山去，一会儿溜达溜达。没什么事儿，回来一趟吧。回来怎么了？有什么事儿？回家一趟吧。什么事儿？什么事儿？来了就知道了。好事坏事？哎呀，回来就知道了，别问那么多了，尽快回来吧。想妈妈了吗？你说妈妈。妈没呀？你说妈妈。爱不爱妈妈？想你了。行了，那我带他爬完山，晚上我就过去。这距离离婚冷静期还有半个月的时间，这么早让我回去，也不知道是什么事儿啊，搞得我还有点忐忑。此时此刻呢，我带着五月在海南的五指山露营，给你们看看外边的环境，还是非常漂亮的啊。听说这边负氧离子特别高，长期在这边居住的话，容易长寿。180的水，1勺，2勺，3勺，行，够了啊！来喝奶了，五月，开心吗？带孩子这个活啊，是不带不知道，谁带谁知道啊！这2天我一个人拉扯着五月，真的是心力交瘁啊！有的时候呢，不经意间就不知道他能给你闯个什么小祸，然后呢，也不知道哪儿能受一个小伤。所以说呢，带孩子真的不容易。如果说屏幕前的宝爸刷到我的视频啊，理解你的另一半，他带孩子肯定是不容易，或者是双方的老人谁来带孩子，那一定是不容易。多多包容，多多包容。真棒！来伸脚。